这是人类史上最恐怖的实验。科学家利用活人的神经网络，从中分离出了人类的灵魂，并用凝聚态打印出一个个幽灵士兵。他们的移动速度极快，身体可以在量子状态下随意凝聚。活人一旦接触，就会瞬间死亡。故事发生在2016年的中东战场，一支精英小队熟练地潜入敌军大楼，但奇怪的是，这里面空无一人，只在地上发现了两具不同寻常的尸体。他们双眼泛白，全身上下找不到任何伤口。随着精英小队继续深入调查，前方突然出现了数不清的尸体，所有人都是一击毙命，身上同样找不到任何外伤的痕迹。就在众人一头雾水的时候，这时一名士兵发现了异常，在他正前方的空地上突然出现了一团白色的雾状不明物。起初他以为是护目镜上的污渍，但那个东西却在不规则的运动。更诡异的是，他连开数枪子弹却全部落空。然而下一秒，听见动静的士兵立即赶去支援，却突然遭到了不明物体的袭击。他们的移动速度极快，只有特制的护目镜才能看见，但常规武器对上这种东西完全起不到丝毫作用。只是短短十几秒钟，一整支精英小队就死伤过半。指挥官立即下令全部撤退，但那个东西就好像拥有意识，毫不留情地对所有人展开血腥屠杀。剩下的人只能从窗户锁匠逃走，但这时已经来不及了。白色的幽灵就仿佛夺命的死神，完全不给他们逃走的机会。最终只有一名士兵幸存了下来，直到他们通过摄像机才终于看清了那个东西的样子。它拥有不同寻常的移动速度，身体可以在有形和无形之间随意切换。然而更恐怖的是，这东西有着一张人类的面孔。为了掩护受伤的队员撤退，指挥官向门口发射了一枚火箭弹。可等硝烟散去，那个东西突然冲出烟雾，将指挥官毫不留情的当场击杀。这下所有人都懵了。然而真正的屠杀才刚刚开始。随后冲出大楼的士兵被幽灵一个接着一个夺走了生命，幸存下来的人已经被吓破了胆子，他们慌乱的回到装甲车，急忙离开了这处吃人的修罗场。然而还不等他们喘口气，装甲车突然压到了地雷，重达数十吨的钢铁巨兽在爆炸声中被掀翻在地。等一切尘埃落定，从大楼中出来的唯一幸存者也在刚才的爆炸中扭断了脖子。他们只能带上装备前往最近的撤离点等待救援。没有人知道这些幽灵从何而来，他们只是突然出现在城市的某个角落里，然后无差别的攻击人类。死者的灵魂会在瞬间被抽离身体，只在原地留下一具空白的躯壳。唯有特制的护目镜才能看到幽灵的模糊身影。但糟糕的是，经过刚才一面倒的战斗，所有士兵的护目镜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损坏，他们现在全都变成了瞎子。好在随行的博士把可以照见幽灵的摄像机带了过来。然而真正的恐怖才刚刚开始。